嗨，大家好，我是 Lu，我现在在印尼明丹岛的 Tanjung Lanjut，今天想带大家来吃海鲜，朋友们，走吧。朋友们，这里卖的都是新鲜活海鲜。如果朋友们来到了明丹岛，然后又喜欢吃海鲜的话，可以来这里试一下。朋友们，我们今天是8个人过来吃的，然后我们点了5个海鲜、1个青菜、8个椰子水，还有米饭。我们今天在这里的总共消费是120万印尼盾。朋友们，今天的视频就到这里了。如果您喜欢的话，可以订阅、点赞、分享，或在下方留言。谢谢，祝大家平安、快乐，拜拜。